人们说，人一旦有了想守护的东西，就有了牵绊，但也无所畏惧。心亦有归处。锋芒，好看好自己。御风之翼，过天际。这世上最美的色彩都融化在彩虹里，我想我看见了。我知道你什么都看得见。很久以前，小鸟和小鹿幸福地生活在云梦泽。小鸟拥有世界上最明亮的眼睛。如果有来世，我想守护我珍惜的东西。小鸟，那需要付出很大的代价。最明亮的眼睛，最自由的翅膀，还有最珍贵的记忆。我愿意。